文在寅，金正恩主动提文金二会，川金会必须成功。南韩总统文在寅27日上午10时，台湾时间上午9时，宣布他26日与北韩领导人金正恩无预警在板门店二度会晤的高峰会结果。文在寅表示，文金二会是在金正恩的建议下举行，金正恩在会中再次展现去和化的决心。以及他与美国总统川普举行高峰会的坚定意愿。文在寅说，双方领袖同意6月12日的川金会必须成功举行，双方也同意朝鲜半岛无核化和建立永久的和平不能止步，双方表示会密切合作达到目标。文在寅誓言努力让北韩与美国的高峰会能够顺利举行，两韩领袖也同意未来有必要的话会再举行高峰会谈。川普取消川金会，称北韩对美国满怀怒意和敌意，之后两韩领袖便举行文金二会。文在寅表示，金正恩和川普都真心希望川金会成功，他强调金正恩和川普应该当面沟通扫除误会，并在川金会上充分对话。不过文在寅也说，北韩对于美国承诺的安全保障保留怀疑态度。他说，川金会若成功，正式结束韩战后，希望举行三方会谈。